大家好，我是中医全科主任医师曹桂琴。大家都有过咳嗽的症状吧？你知道咳嗽应该怎样解决吗？有的人说喝点水压一压，但是水能治病吗？它能去除病根吗？不能。还有的人说吃点药，但是你吃什么药？你吃下去的药真的它就对症吗？它有没有副作用？咱们不要小瞧咳嗽这个毛病，你像肺炎、支气管炎、感冒都会出现咳嗽。有的人不拿咳嗽当回事儿，也不理会，肺上出现肿瘤的时候，它也会出现咳嗽。如果肿瘤出现恶变的时候，那可就晚了。所以咳嗽虽然小，但是引发的一系列症状那是不容轻视的。最近线上线下很多的患者朋友都咨询我咳嗽吃什么药，怎么调理。那今天我就来和大家好好说说这个咳嗽的症状。大家在看过视频之后，你觉得你有收获，我说的也有道理，就把这期视频收藏起来，转发给身边有需要的朋友，希望能够帮助更多的人远离咳嗽的困扰。中医是讲究辨证治疗的，都是咳嗽的症状，可是每个人引起咳嗽的原因它都是不一样的，所以得通过辨证才能够准确的对症用药，并不是单纯的用咳嗽化痰的药物就能够达到止咳化痰的效果。你像《素问·咳论篇》就指出，五脏六腑皆令人咳，非独肺也，强调了肺气受邪以及脏腑功能失调都能够导致咳嗽的发生。接下来我通过一个患者的病例给大家做一下病案分析。我之前治疗过一位女性患者，这位患者40多岁，来诊的时候说她的咳嗽咳痰已经有半年多了，她的咳嗽不重，但是痰多，咳白色稀痰，一直吃止咳化痰的药物，但是症状是反反复复，就是不好。通过问诊，我了解这位患者，他之前并没有出现感冒、支气管炎、肺内感染的症状，而且患者他还有胸闷的症状，平时就感觉气儿上不来，他得深吸气，感觉这个气才能够接上。同时他还有神疲乏力、胃胀满、不爱吃饭，吃的也非常少，大便溏稀。患者的舌苔脉象是舌苔白腻，脉乳滑，是痰湿犯肺，属于内伤咳嗽，主要是由于脾胃功能失调，脾湿健运，饮食不能化为精微，反而酿成痰浊。还有就是痰湿内停，肺湿速降，体弱气虚，进而出现神疲乏力、胸闷气短、深吸气的症状。你像他胃胀、不思饮食、大便溏稀、舌苔白腻、脉乳滑，都是脾虚痰湿之象。我给这位患者用健脾燥湿、化痰止咳的方法给他调理了20天。复诊的时候，这位患者的咳嗽、咳痰、胃胀以及不思饮食、大便溏泻的症状都明显的改善了。但是他还有胸闷、乏力、气短、脚凉的症状。我又用补气健脾、温肾的方法给患者调理了10天。因为肾主摄纳，肾的摄纳功能有助于肺气的肃降。果不其然，用上温肾的药，这位患者调理了10天以后，他的症状就彻底的康复了。咳嗽是肺气疾病的主要症候之一。咳嗽的病因有外感及内伤2大类。外感咳嗽为六淫外邪侵袭肺系，内伤咳嗽为脏腑功能的失调，内邪干肺。但不论是邪从外入还是自内而发，均能引起肺湿速降、肺气上逆，最后表现出来的症状它就是咳嗽。医学三字经咳嗽篇指出，肺为脏腑之华盖，呼之则虚，吸之则满，只受得本源之正气，受不得外来之客气。客气干之，则呛而咳矣，也只能受得脏腑之清气，受不得脏腑之病气。病气干之，也呛而咳矣。这段话
就明确地阐述了，不论是导致咳嗽的原因如何，都是病起于肺，或者是因为其他脏腑器官的病气累积于肺，导致咳嗽的症状出现。外感咳嗽起病比较急，其病位也浅而易治。内伤咳嗽多呈慢性反复发作的过程，其病位比较深，治疗难起速效。但若能及时的注意天气变化，注意饮食起居的调摄，比如防寒、戒烟酒，适当的参加体育锻炼，以增强体质，提高机体的免疫力和抗病能力，并在咳嗽缓解期间坚守缓则治其本的原则，以补虚固本，就能够达到根治的目的，从而摆脱咳嗽的困扰。上述我所讲的治疗思路都是因人而异的，具体的症状还要具体的分析。本期的内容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儿，我们下期再见。